最长暑假三个多月终于结束，9月1号正式开学，各校准备好迎接学生回到校园，学生们也都相当开心。桃市长卢秀燕这一天也前往到潭子区的东宝国小，了解学生上课以及防疫等情况。市长表示，台中市有30多万名的学生开学，因为现在还是防疫二级警戒期，市府全力动员，将近400所的学校已经完成消毒规划和演练等工作，要请所有的学童都能够安心来上课。一大早，潭子区东宝国小重回热闹场景，迎接暌违三个多月的开学上课。因为现在还是防疫二级警戒，因此进入校园都要量体温、戴口罩，并采分流上学。而台中市长卢秀燕这天也特别到场关心学生上课和防疫状况，都要量体温、戴口罩。那早晚呢，也都会量体温进行清消哈，进行各项相关的防疫措施。那因为呢，每个学校的人数都相当的多，为了分流，所以每个学校呢，也都根据自己的状况。孩子们上学、开学做分流入学，开心翻掉。为什么？会好久没有想要回来跟老师、同学上课，对不对？非常开心啊！其实有三个月没有看到小朋友了，校园终于要有欢乐的声音了，很难得，由于今天也是小一新鲜人开学第一天，东宝国小校方也特地准备大型玩偶，并设下3道祝福门来迎接新生报到，也缓和他们开学的紧张情绪。对，今天有三道门，第一个是活力门，希望他们用活力有朝气进入学校；第二门是品德门，希望他们进入学校呢以品德为重，然后以品德为要，把生活常规找回来。那第三道门是智慧门，只要通过智慧门呢，我们就会，我跟会长会送他一份智慧笔。回到学校看到这么多的师长们这样子用心的欢迎，我相信给孩子带给他们很大的安全感，也让我们家长觉得非常非常的放心。我们也相信说在这样子的一个预备下，孩子能够在一个很安心、很安全的环境下继续来学习。卢秀燕市长强调，台中市这天有30多万名学生开学，环保局在开学前已经出动500人次进入校园清洁消毒，近400所学校也完成防疫演练和规划，请家长放心，让孩子重回学校安心上课。记者李静仰台中采访报道。